手电筒照亮藏身黑暗中的冷气设备。没有使用冷气，就不会那么声音。有要待这么长的时间吗？产后调养中的蔡小姐，除了哺乳，待在房里时间当然长。刚生2宝的她，住进一天要价1万元的产后护理之家，认为空调杂音不断干扰她休息。固定频率咚咚声吵得蔡小姐根本无法入睡，甚至还差点因为浴室设施摔跤惨跌。浴室把手两端螺丝大松脱，当时蔡小姐抓把手辅助移动，却被摆了一道。还好当时老公在后面紧急将人接住，完全也没事先告诉我们说他们要做施工的动作。塑胶水管那个胶合金的有机溶剂的味道是有毒的。产后妈妈还在房间里面的时候，就直接施做这个动作。产后护理之家藏身安静巷弄内，独栋独户，无毒建材新建，还取得绿建筑标章，号称7星规格打造，引进 AI 智能照护宝宝。蔡小姐花了35万入住30天，9月中住进3楼房间，因为异音干扰搬到7楼，没想到状况没有缓解，再搬回3楼原房，咚咚声依旧。管方再将她转到5楼，短短1个月内就搬了3次。那你告诉我说都有这个状况，那我别的客人不可能不 argue 嘛？那我是觉得说。他只是想要打发而已。冷气些微一声是冷风吹送后导致建材热胀冷缩的声音，也是我们首次接到这样的顾客反映。我们除了持续慰问关心，也积极寻找解决方式，并前后提供7种赔偿方案。护理之家曾尝试用退费或转住旅馆调解，但蔡小姐因为疫情顾虑，只希望护理之家解决异音问题。本该好好休息，没想到却被吵到一肚子气，双方沟通没有达成共识。三立新闻林佳荣、林敬廷、廖安宝台北报道。